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东北吉林的，我叫常淼，我跳舞已经有13年了。这次来武林争霸，我其实是为了自己的前女友，让她知道我可以，跳舞的。常淼来到武林争霸之后，在一次练习中意外受伤。啥？等一下，快！哎，去不要买冰块。对于一名舞者来说，一个动作的失败可能将会影响他以后每一次的发挥，甚至有可能永远都无法再顺利地完成这个动作。接下来他究竟还敢不敢跳出这个动作，还能不能完成他来到这里的夙愿？四位导师好，我是来自东北吉林省吉林市的，我叫常淼，今年31岁，我给大家带来一段自编的舞蹈。音乐起。就是上一次打了封闭没有上来的，现在腿还有问题吗？今天早上刚刚打过，刚打完其实挺舒服的，现在药劲儿已经过了。向你致敬。你现在什么职业？在文化局上班。干嘛的？在办公室待吧，现在就待着。其实我觉得啊，你的魅力在哪？其实你站在这说话好像很平凡了，你这个人，但你跳起舞来的时候真的很有魅力。不要把你有魅力的东西扔掉，每个人都有一个宝剑，对吧？但是你把这个宝贝扔掉，那你就显得很平凡了，我是这么认为啊。我感觉这音乐很难受，为什么用这音乐呢？我说实话，就是我是因为那个歌词而喜欢这个音乐，而且这里歌词还有我编的舞蹈，我就是想对一个我爱的人，对他说对不起，我想挽回他。就说什么的？我骗过他一件事情。什么？能讲吗？可以，就是我有一个就是。有一场婚姻，但是我没有跟他说。你有老婆？也不是小三儿。哎呀，就是离婚了也没有跟他说。其实想跟他说了呢，就是当然想跟他说，也透露过，但是跟他说的时候，他说如果你刚开始认识我的时候跟我说无所谓。但是认识能有3个月了之后，想跟他说，他说我肯定会离开你。
啊，当时就很简单的就想不敢跟他说了，就怕他离开。现在他离开了，两个都没了。两个都没了。你还你想他回来吗？想。如果他现在结婚了呢？结婚了的话，就是说白了，我肯定不会去破坏他的家庭。但是如果他离婚，我不会建议这个东西。哎呦，小春，我问他个问题好吧？就是你这次是来票是挑给女朋友看？因为他曾经跟我说过一句话，就是我想看到你成功。嗯，真爱你。因为以前堕落过嘛，所以说，我告诉他我能成功。堕落怎么了？堕落，堕落。怎么堕落法？就是赌过博。赌博啊？两年都在赌博。赌到多少钱了？40几万吧，40-50万。这些钱是你自己挣来的？自己挣的。靠跳舞，靠教跳舞挣来的。对。就赌出去了。对。我要是你把我打死你，我嗨死你，你爸妈怎么说的呀？我其实挺伤心的，因为当然了，一个男孩子跳舞能挣这么多钱多不容易啊，你就给赌出去了。还好你醒来，我觉得现在他站在这里的话，可以引导很多一些年轻人，赌博的后果是这样子。人还是会自救的，我感觉他找到一样自救的东西，这是非常重要。选跳舞，扔赌博，扔掉堕落，选择舞蹈才是你未来。真的是给我机会也好，我能用舞蹈再找回自己人生。那我们表决吧，小春老师，堕落完也可以站起来，爱真的是用心去爱出来了，给你表。丁老师，你被生活扇了几个耳光，我就太难得了。如果这个耳光能把你打醒了，又把你打回到舞蹈的这个舞台上来，你还算是幸运。我让舞蹈给你一个新的状态，好好孝敬你妈吧。一定。希望你女朋友看到你的成功来找你。我这票给你，谢谢。欢迎你回到舞台上啊。受伤归来的长淼获得了导师的认可，希望他能在武林争霸收获成功，并能找回失落的爱情。